OK， 请坐。我们要开始我们的答问时间。我实在是很高兴这一季的这个人间气候前世与今生，正好上一次的讲座徐教授提的数据几乎都来自于大气，那今天的数据很多正好又从海洋里头再来跟大气的资料再 match， 那我们就开始我们今天提问时间。我两个演讲都在一起以后，我相信这一季讲完了以后，我们对于气候的那个轮廓的了解会，我相信我的功力是倍增不止。好，我们第一个是马玉涵同学吗？我念的对不对？在哪边？是马玉涵吗 ？OK。还是一样哈，提问的我们都赠送，可能是科学月刊，说不定是第零期和第一期的。请问一下教授，就是现在北极浮冰融化很快速，但是新闻报道说南极的冰融化才是人类灾难的来临啊，但是北极浮冰的融化真的不会造成海平面上升吗？因为浮力我们学到研就是盐水的密度比淡水大，那请问一下，就是北极浮冰融化所造成的影响。所以我了解你的问题是说，你说北极的那些浮冰会不会造成什么海水面的上升的？还有南极的冰的融化会不会造成，也是海水面会不会上升的？你是这个问题吗？我想这个就是说有一个观念，就是我们这个冰啊，如果是在海上的话啊，在海面上啊，大家知道冰的那个密度是比水来的小啊，所以以冰在海上的话，它是一个浮冰。好，那这个浮冰它如果融化掉的话，它不会影响到你的那个，就是说不会影响到你的海水面的上升或是下降。那会影响到海水面上升下降的，主要是陆地上的冰。好，就是说如果你今天陆地上的这些冰啊，它垮下来的话，那么这些冰在海里头融化以后，它会造成海水面的上升。可是如果说是原来它就是在海上的这个浮冰，比如说像北极海来讲的话，我们知道北极现在你真正到我们的这个北极的话，事实上是它是一个海面，它跟南极不一样。南极是一个大陆，好，南极是它的那个南极的那个地理的南极是在我们现在的南极大陆上。可是北极的话呢，北极的地理北极是在我们的那个北极海上，所以你现在去北极海，你可以看到有很多啊，就是都一些浮冰。这些浮冰融化的话，它基本上不会改变我们的海水面，因为它本身它的那个已经占有的那个体积已经是原来它本身在海面下的那个体积了啊。就是比较细微部分，就是海水的密度会比冰还要大。所以如果融化的时候，是不是会再上升一点点？海冰融化的。嗯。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我现在没有办法很快的回答你，就是说这个计算，你的意思是说海冰是它的盐分可能比海水要来的小，是不是低一点的？嗯。所以它会不会等于是冰山的完全？你的意思是冰山上冰山融掉了以后，对不对？会增加多少海平面高度？你有点这个意思，对吧？这个我没有办法，这个太专业了啊。就是说，你现在是说，如果冰的盐度跟海水的盐度不一样，对不对？冰可能基本上是淡水嘛，那海水是咸的，所以它会不会有一点？这可能我要回去想想看，我还没办法一下回答你这个问题。不过应该有数据可以显示出现在大概冰山大约的体积，应该大概可以找到资料。对这个问题啊，就是说现在冰山大概的体积其实是一个很难计算的东西，因为最主要它的高度，就说我们现在可以知道，我们现在当然就是说从卫星资料可以很准确的去看这些冰原的这个面积，可是它的高度很难估计，
好，就是说比如说它有多深，因为我们知道这些冰呢，它3000公尺的冰也很重，然后它在这个我们比如说南极大陆上的话啊，它这个冰它会压在这个陆地上，它会产生一个陆地本身会下沉，所以你很难去估计，就是说它在比如说南极的冰原的中心，它会压沉多少陆地。所以这部分来讲，就是说存在很大的一个误差，因为我们对于它那个冰的厚度，我们没办法做一个很准确的估计。所以有很多估计，当然就是说，好像是如果现在所有的这个南极大陆的冰啊，比如说还有北半球的这些冰全部融化的话，可能会让这个海水面上升吧。我记得有个数字好像是6公尺左右，他们有这样子一个估计。不过这个估计的话，你要知道就是说有很大的误差，因为我们并不晓得那个冰有多厚。您刚刚还提到说海有一个软区，譬如说在印尼那一带，像最冷的冰期，大概冰原也不会到那个纬度到那个尺度，应该没有过嘛，哈。其实是有一点资料，就是说我们知道现在的冰的分布啊，除了在北极、南极的这个冰原以外啊，另外高山，大概以台湾来讲，我们大家知道，我们有时候可能同学们在冬天的时候，可能有去过那个合欢山啊，可以看到下雪，可以累积冰雪嘛，哦，我们现在台湾的那个，我们把它称为叫做雪线，哦，雪线的高度，雪线的高度大概是在3300到3400左右，哦，这个是跟气象学里头讲到一个所谓的我们的气温是随着高度递减嘛，哦，就是你在这个往高处的话，温度就越来越低，哦，所以在最冷的冰河时期的话呢，我们发现到热带啊，即使是像比如说巴布亚新几内亚那种，它巴布亚新几内亚基本上是一个构造活动区，它有造山运动，所以它的高山也有到大概3000-4000公尺的这种高山。那个地方大概就是说也有发现到，就是说在冰河期最大的时候也有冰河的存在，所以这是没有问题。比如说以我们现在的这个青藏高原，这是一个最显著的例子，就是即使是在现在最温暖的时候，它还有都是有冰雪的。